人乌蒙山，男男女女，老老少少。乌蒙山，你又不看看人家榜一大哥在我们家是多少级？12级呀！是你了解我，还是他们了解我？阿童木，我今天8个点肯定稳了。我的9层仓啊，8个点啊，今天血洗我一天。对，距离产生美。对，你又知道了。没办法呀，在直播间又不能388别人，只能388我自己。不敢看了吧，我也不看了，算了。本来我说我今天去打牌，然后就不用看了。A 公子把我也抛弃了。韩王给我以前发的生活费，今天这个月不是7月份全都收回去了。今天我又给了我一大个耳光，蒙圈了，蒙圈了。啥叫冤大头？我们这个才是真正的冤大头啊！其他的冤大头都不是冤大头，我们这个是最大的冤大头。一个耳光给我打过来，今天懵了。今天8个点是跑不掉了。不用刷礼物啊，不用刷礼物。今天我的心稀碎的。我跟他打交道打了3年了，跟韩王谈恋爱谈了3年了，就是断断续续的分手和好，分手和好。然后这个月他就对我发脾气了，7月份，3、4月份的谈得火热，7月份他就给了我几个耳光子，5、6月份嘛是若即若离。你说心碎不？6年多了才14级，说起来好惨啊，确实是这样啊。奶奶的，他不按规矩出牌。我现在用真心爱他吗？他要弄我。以前对他若即若离的时候嘛，还每个月都给点生活费。几年了才12级，老纪你大部分时间不在呀。鬼手哥有几个月不在，我有几个月不播。然后呢，他们都在遇到的时间不多。专一的，我对他算深情了，在所有的男朋友当中，我对韩王是最好的。我对韩王是最好的，每次都是持重金的。我的爱情啊，我也在喊呀，我的爱情啊，稀碎了。现在，明天再不给我一个好脸色，扛不住啊！天天都在说爱情啊，不播也可以升级，可以吗？不可以。是不是总感觉差那么一丝的距离？小姨夫龟手哥问你了，你们的爱情跟什么的爱情这个差距太大了，它不是一个爱情。你们说的男朋友跟我说的男朋友，他也不是一个男朋友。自动扣，全自动啊，简直是全自动啊！
你要突破距离，叫你喝灵芝片，你又不。